Hello，大家好。今年以来，我们经常能够看到台湾军飞机坠海了、战车翻了、死了几个军官士兵这样的新闻，几乎是每隔一段时间就能看到。事实上也的确不少。就让我们细数一下2020年至今的前10个月的时间内，台军发生的6次重大安全事故。最近的一次是在11月17日，一架 F-16战机从花莲基地起飞后，2分钟后就从雷达上消失了。台军找了几天，最近的消息是台军舰已经搜索到坠机的坐标信号，也就是说已经确认坠海了。不过至今还没有打捞上来。台军的说法是等待天气条件允许后就会打捞，而我想的是海底打捞可是一个技术活。据说坠海的地点海深在1000米左右，这么个深度，台湾有没有这个能力把一个飞机从1000米的水下捞上来，我还是有点怀疑的。在11月22号，也就是在飞机坠海的5天后，又有一名地勤士兵自杀。巧合的是，这名自杀的士官和坠海的飞行员都属于台湾空军的第5联队。据报道，他们俩的关系还很好。你说这名士官的死亡和 F-16坠海没有任何关系，这种巧合不能让人信服。我只能说，共军飞机的绕台打卡给台军带来的心理压力那是相当的大。F-16战机最早是在1997年从美国引入，至今已经在台军服役超过20年的时间了。这期间事故频发，至今共发生过7次重大事故，平均每3年就会摔一架。我们再来说说最近的另外一次飞机坠海。10月29日，也就是距离 F-16坠机的20天前，台空军一架 F-5E 因发动机失效坠毁，飞行员遇难。外界质疑是因为该机型过于老旧造成这起悲剧，而台空军称台湾的 F-5战机经过美军的评估还是能够安全使用。注意，这里是美军评估还能使用，这些飞机也是从美军那里买来的。美军总不能说我卖给你的飞机有问题不能用了，那不是自己打自己的脸吗？台军方还替美国辩解称，说是最新科技的飞机也会失事，不见得老旧的飞机就会失事。这话听起来也没什么问题，飞机失事的原因可能有很多，但是人们怀疑是因为设备太老旧而造成的事故发生也是有事实依据的。根据台军的资料，此次坠毁的 F-5E 战机出厂近40年，是40岁的老古董了。台媒也扒出了该机在台湾服役过程中的黑历史。F-5系列战机自2001年以来共发生8起意外事故，基本不到3年就摔一架，比 F-16还厉害。主要原因是现有的40余架 F-5E 已经使用了40年，故障率必然增加，且此款战机美方已经停产，许多零件都无法购买，只能使用替代件或者旧机零件。像这样老旧的精密设备，平时演练时都会发生各种事故，不知道到时候在战场上能发挥什么样的作用。说完了飞机坠海，我们再来说说台军的翻车事故。10月8日，一辆 M41A3 战车在返回基地的途中不慎翻落边坡，也就是不小心翻到路边的沟里了，然后油箱着火，车长被送医院后不治身亡。根据台湾媒体的报道，发生意外的是古董级 M41型坦克汽油引擎极易燃烧。为什么说它是老古董呢？它已经在台军服役了62年了，估计这种二战时期的装备也只有在台湾还在用了。1958年以来，台湾陆续接收美国的700辆 M41轻型坦克，早年就发生过数件烧车事故。由于该车型老旧且引擎极易燃烧，就算只有1辆坦克机动，台防务部门规定一定要有1辆消防车随同，以防意外。如果这样的装备上了战场，敌人一发炮弹打过来，这边会不会形成火烧连营的壮观景象呢？既然我们说到了台军的老古董级坦克，那我们也顺便说说台军的主力坦克，主要是 M60 和 M48系列坦克，以及台军自主传制的云虎主战坦克。其中 M48是美国于1953年开始列装的一种中型坦克，也是美国陆军二战后的第一代坦克，车体和炮塔为铸造，基本上和苏联的 T54、T55属于同一个时代的坦克，后来逐渐被 M60八段取代。该坦克参加过朝鲜战争、越南战争、中东战争。1973年开始，美军将遗留在南越战场上的 M48A 坦克甩卖给台湾，总数达300辆左右。这批坦克在1981年被升级到 M41A3的水平，升级了火控系统，改用了柴油发动机，并成为台军的主力坦克。
因为 M48和 M60系列坦克的攻击性能与防护性能已经全面落后，在面对更先进的3代主战坦克时，既无法穿透对方的前装甲，又无法防御对方的攻击。简单说，在实战战场上就是一个活靶子。即使是这样的装备，在台军手里也算得是香饽饽了。而在美军那里，它被当成是废物利用的对象。很多 M48和 M60坦克的最终归宿是大海，处理下车内的油料，进行一个简单的密封，就会被投入大海当做人工礁石。再来说说台湾的直升机，在7月16日，台湾进行汉光36号演习时，一架 OH-58D 战搜直升机起飞后发现引擎转速过慢，坠落新竹机场，2名驾驶员丧生。这次意外为 OH-58D 在2年内的第3次发生重摔事故，第一次为2018年3月，也是在进行飞行训练时，因飞行员在高度攀套上出现失误，造成直升机撞击地面受损，所幸没有造成人员伤亡。第二次是2020年的5月10日，同样也是在进行紧急状况处置时不慎重摔，也幸好没有造成人员伤亡。俗话说再一再二不再三，前2次虽然没有造成人员伤亡，但是第3次直接造成了2名飞行员死亡，只能劝台军好自为之吧。我们再来说下今年最奇葩的事故，台湾海军陆战队员落水溺亡的事件。台湾海军陆战队7月3日在进行汉光演习时发生意外，训练时一艘小舟突然翻覆，导致7名士兵落海，其中3人伤势严重，立即被送往医院抢救。不幸的是，有2名士兵不治身亡。关于这次事故的原因，台湾海军给出的调查结果是，此次意外是涌浪造成，演习一切都合格，也没有延误搜救，没有人员为此次事故负责。也就是说，一切都正常，这船翻了，死了2个人是正常的，要怪就怪他们的运气不好，这就没有任何道理可以讲了。我们来简单分析一下，如果真像台湾海军说的那样，是由于海象突变造成翻船，大家都在同一片海域演习，那么应该会翻几艘吧，不应该只有1艘翻呀。所以官方给出的原因是完全站不住脚的。我还是那句话，平时演习的时候都会翻船，那真正打仗的时候会是一个什么样的场景呢？大家自行脑补一下吧。最后我们再来说说今年台军发生的第一次事故，也是最严重的一起事故。2021年1月2日，一架隶属于台湾空军救护队的 UH-60M 黑鹰直升机在由台北松山基地飞往宜兰县途中，失事坠毁于新北市乌来区的一个山谷，机上13名乘客中包含时任台湾国防部参谋总长沈一鸣空军上将、国防部政治作战局副局长于钦文空军上将等台湾高阶将领及国防部参谋本部首任总士官长韩正宏陆军士官长等8人死亡，其中沈一鸣殉职前军衔达2级上将，使这次空难成为历来台军高级将领搭乘专机失事中殉职将领军衔最高的纪录。1月3日，军方找到了失事直升机的黑匣子，并送到台湾运输安全调查委员会判读。2月15日，空军司令部召开记者会说明初步调查结果，初步判断失事原因为环境和人为复合因素，同时公布惩处名单。台军也表示，全案调查报告依照调查程序预计在2021年1月2日前完成，但是因为调查报告列属机密等级，将不会对外公布，我们也就无法得知事故的真正原因。这次也是黑鹰直升机在台湾发生的第2起严重事故。第一次是在2018年，一架黑鹰直升机在执行医疗后送任务时失事坠毁，机上所有的成员，包含病患和医护人员，共6人全部遇难。UH-60黑鹰直升机是由美国西克斯基飞机公司生产的一种单旋翼直升机，获得多国军队采用，至今已有4500多架的生产量，成为世界上生产数量最多的直升机之一，更证明了其设计的优异性。台湾一共采购了60架改良型的 UH-60M 黑鹰直升机，所以这次事故不能单纯的甩锅于机械老旧的原因了，更多的应该是人为和环境的因素。以上我们就总结了2020年至今在不到11个月的时间内，台军发生的6次重大安全事故。其中事故的原因，有的是因为装备太老旧，导致机械故障频发，造成人员伤亡；有的则是由于训练不当、人为因素导致重大事故。台湾近年来军费预算不断增加，预计2021年将上调10%，军费很大部分都流向美国，
美国对台军售也是不断增加。不过有趣的是，军费增加的同时，是每年更多的军事事故，造成更多的无辜死伤。由此可见，增加军费预算，不断的向美国购买武器，并不能提升台军的实力。台湾和大陆间的军事实力差距不断扩大是不争的事实，武力统一台湾只是时间和机会的问题。现在台湾在军事上的不断折腾，实际上是无用的挣扎，只会让两岸统一的脚步越来越快。好，今天我们就先讲到这里，我们下次再见，拜拜。